一天的健康就从蔬食开始，欢迎收看蔬食够健康。观众朋友，我们应该吃过酸辣汤，也吃过豆花，可是我们今天要做的是两个的组合，叫酸辣咸豆花汤。邀请到的是郑群老师。哎，谢谢老师好。你好，是。哎，这两个配起来其实没有，其实我今天因为一般的酸辣汤里面都会有豆腐。哎，对啊，只是我把豆腐拿掉，换了豆花上去。哦，因为你这样写就是咸豆花，我会想到的是咸豆浆啦。对对对，你有一点感觉很像咸豆浆。所以你把这两个把它融合在一起，哎，很特别哦。非常特别。对 对, 对，那我们等于是自己要在家里做豆花。对，其实用自己做豆花其实比较简单，然后真的吗？你没试过，所以我每次如果要吃豆花，通常就是去外面买。对，然后我们就简单的，就不管你是自己做豆浆，对，或者是买现成的豆浆，有糖无糖都无所谓。哦。然后我们重点是我们今天用的是盐卤，盐卤，然后这盐卤啊，就是大概1000cc 的豆浆配上大概5ml，所以在量的时候就是稍微要精细一点点，所以我会滴下来看它的刻度，因为它不能太多，要平视，对不对？对，要平视。这个我们小时候在念化学的时候都学过。对，然后其实就一点点，然后这个才5cc 而已。对，5cc。然后为什么一定要很精准？因为它多一定会凝固，但是它是盐卤，它会太咸了。哦，会比较咸。然后你如果只是意思滴个几滴，它有可能不准，会不会凝固？所以你要稍微精准一点点。我还没有用过这种叫盐卤，这个就是水吗？还是它是就是海水，然后就提炼出来的，算是盐卤。原来可以这样子，嗯，好。然后就是不管你要用任何容器去蒸都可以，那就直接把盐卤倒进来，倒进来很精准的5cc 倒进来。对，倒进来之后啊，这时候你的豆浆一定要冷的，不要热的。哦，冷豆浆，然后直接就可以这样把它倒进来。然后稍微画圈圈，对，慢慢的就等于让它均匀打散的意思。对对对，这时候我在冲的过程中，就是顺便去把刚刚盐卤把它搅拌均匀。对，慢慢的。所以我也不用什么打蛋器什么，都不需要，都不需要。然后好了之后，如果你担心它不够均匀，你可以用汤匙再拌一下，然后难免上面啊会有一点点的泡泡，这泡泡看你要把它刮出不刮出都无所谓。那你就可以用简单的餐巾纸稍微把它刮一点点掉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好了之后，这时候我就会直接在休闲锅里面，然后在里面就会加一点点水，不用太多，就大概1-2杯的水就好。然后重点是一定要有个蒸架，对，它不可以直接下去蒸，就是用蒸的意思嘛。对对，因为你如果是直接下去，它会有一点炖，然后它会让它里面会煮滚，然后豆花它就不会这么漂亮。然后最后我会再盖上一个铝箔纸，对，以防止它在蒸的过程中它会滴水下去，所以我会简单的放了一张铝箔纸。所以铝箔纸是要包在我那个就是豆花的那个容器上面。只是盖着而已。我没有很刻意去把它包很紧。好，就是所以没有包覆，对，没有包覆，铺在上面，铺着，然后就这样把它盖着。然后这时候就可以开火，然后中火慢慢的加热就好了。然后等它开始冒小烟，不用太大烟，因为太大烟里面已经太滚，所以小烟的时候我就会准最小火，然后计时10分钟。然后10分钟一到之后，我会再放在我的外锅里面焖10分钟，这样就好。不然一般我们在蒸豆花其实都要花差不多20-30分钟。这样子等于10分钟，然后靠外锅再焖10分钟就好了，就很简单。是。可是就是火候要注意一下就对了。对，好。然后接下来我这边呢就会来切一点我们做酸辣汤的料，然后我这边就会切一点点的红萝卜丝。所以现在是酸辣汤准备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可以学到分开的两个东西，一个是好吃的酸辣汤，然后可是这时候没有豆腐，那另外一个呢是豆花怎么做？是。那豆花你做起来，当然你也可以做像老师那样做咸豆花汤。咸豆花或者甜的也都可以。啊，加粉圆啊，加什么的，原来还可以自己在家做豆花，所以我还蛮怂的，还不知道可以自己在家做豆花。是。好，然后我这边就会简单的看你酸辣汤里面喜欢加什么料，我们就加什么。然后我这边就会准备一点点红萝卜丝。对。然后通常有木耳嘛，对，会有点木耳、笋丝，啊，有些人会喜欢放一点点的榨菜丝，也都可以。是。然后我这边会再切一点点，这是素火腿。素火腿。
然后让它有不同的口感。对，哦、不同的口感就是让它料稍微多一点点。对。哇，老师切得很薄哎。对，这边就稍微把它切薄一点点，让它整个食材是一致的。我很注意这一锅，因为老师刚刚强调冒小火，就是小烟就要关很小的火。嗯，因为如果你要持续大火啊，它就很像那种我们在做蒸蛋啊，它就会有点蜂窝了。哦。然后我今天为了让它豆花稍微漂亮一点点，所以我们就小火慢慢去蒸。嗯哼。哎，这样做出来的豆花也会比较漂亮。对。哦，老师，你常在节目都会用很多的工具，然后拉一拉。哎，今天老师真的是都是手工哦，全部都是用切的，自己把它切丝，慢慢切丝。嗯。切，因为反正我们这个豆花也是要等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它也是要等，所以我们这边就慢慢的去把它做切丝。哇，这个料很丰富。因为像这种木耳，它其实没有什么工具可以去切丝，哦，所以我就会直接慢慢的。对。然后因为它比较长，所以会把它稍微切一半。那就是所有的材料的长度、细致度都要差不多，让它都是一样的长度。哦，真的切得好细耶，但是也不要太细，太细就没有口感了。哦，嗯。然后有些人会觉得不好切，你可以稍微把它卷起来去切也都可以。其实我蛮喜欢木耳的，因为我觉得木耳其实放在冰箱也还蛮好保存的，不会很快就烂掉。不会很快就烂掉，然后吃起来口感也会脆脆的。我基本上我蛮喜欢那种新鲜的，那有些人会喜欢那种好用泡的，泡的那个也可以，也可以。但是那种吃起来会比较硬，对，硬比较扎实一点，会比较脆脆的。啊，但是它这种脆是这种 QQ 弹弹的脆，也是不一样的口感。所以等于你看你，我们这里面就是有红萝卜丝跟那个素火腿，然后木耳，这三个都是不一样的口感。对，都不一样的口感。然后我这里面还会再加一点点这种金针菇，然后这是金针菇头这边我会切一点点料。所以金针菇也是一样，不要洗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基本上建议不要洗，然后直接对切，哦，然后就可以把它摆进来。然后像这边呢，你要么你就可以稍微把它切一切，对，或者是用剥的也可以。对，然后我这边如果不喜欢剥，我们就可以简单的把它切一切。对，因为剥的话可能大小会比较不一致。对，那你就像我这样子简单切一切也会比较快一点点。哦，现在冒小烟了。那边开始冒小烟的时候啊，我们就可以转小火，最小火。对，然后要记得要计时十分钟。十分钟。最小火，让它慢慢的。好，然后最后我们这香菇，然后香菇啊头我就会把它取掉。哦，因为口感不一样。不一样，嗯，然后这个其实就可以拿来做其他道菜都没有关系。然后香菇啊，我觉得还要对切啊，对切，因为我们买到的香菇比较大多一点点，还不是对切，老师是把它分成三等份呢。是啊，然后好了之后，直接把它切成丝状。哦，好细致哦。我好久没有在外面吃酸辣汤，因为我觉得要勾芡的食材，有时候在外面吃，我都会觉得相对比较没有那么喜欢。是，嗯，然后就可以像我们这样子，直接在家里，然后就是家里冰箱有什么，我们就切什么就好了。想吃什么，喜欢吃什么，加什么，我觉得这个是在家里煮东西最好的一个状态。有时候在外面吃了几天之后，啊，觉得还是在家里清淡一点，哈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最后好像差不多都好了。然后一拉转会拉一点点的蒜头。好，直接摆进来，然后很轻松的拉碎就好了。对，像这样拉碎。嗯哼。好，真简单了。哎，好，好，所以这样我们等于要开始了。对，要火可以再小一点。好，然后我们接下来我们这边就可以来做煮汤，所以现在这一锅就是要煮好吃的酸辣汤，是，没有豆腐的酸辣汤。好，然后这里面呢，我就会先放给它一点点油脂，大概一大匙的油就好，不用太多。对啊，挺少的。对，有时候在外面吃就是很怕哦，就是油放很多，然后又勾芡，然后味道也会对重。
然后冷锅就可以直接把蒜头放下来了，哦，不用冷锅下去，嗯，不要刻意热锅，因为热锅啊油下去，其实有时候你就可以发现已经有油烟了，哦，有油烟就代表它已经超过它那个啊温度太高了，太高了，相对也不健康，是，嗯，然后就像小火慢慢的去让它爆香。哦，这样就比较不会爆得这么厉害。是，哦，然后慢慢的等到你有闻到蒜头的香气之后，你就可以把素火腿跟香，因为新鲜的香菇先下去让它炒香。哦，这边我们就会分批的下去。对，可是这个顺序很重要。是，哦，因为像素火腿它一定要有一点油脂，它的香气才会出来，哦。然后香菇也需要，菇类的东西要炒过它才会香，才会香，嗯。因为其实有时候观众朋友的。会卡在一个地方，就是它下东西的那个先后顺序，还有就是要停在锅里面多久，是它香气才会够。其实这个就是我们的问题。是，好，然后，好，这时候你就可以发现它整个香气已经出来了，嗯，对，有冒一点点泡泡泡，对，而且不会焦哈，哦，然后香菇就可以直接把，哦，香菇先下去，香菇下来，然后一点点的素火腿丝。然后这边我们就先会让它整个香气先炒一下，哦，这两个同时下去，一下锅你就可以马上闻到素火腿的香气释放出来了。然后菇一定要让它炒到有一点点的香气水分挥发，它菇的香气也会释放出来。可是它香菇一下去之后，它那个油脂就全部被香菇吸掉了。对，嗯，然后吸掉完之后，它慢慢它多糖体的味道才会释放出来。哦，你会发现我刚刚其实蛮粗的香菇丝，这时候它慢慢就会变开始消，就是消瘦下去了，它会比较小红。哦，老师有一直在注意这个火，它就是对这个豆花就是要维持在小火的状态，小火，嗯。好，然后像我说的味道出来了，我们就可以放红萝卜丝跟我们的木耳。哦，所以挺简单的嘞，然后稍微再把它搅拌一下。它现在那个就是原本香菇吸走的那个油，好像慢慢的因为香菇的多糖体一起就释放出来了，对，它就慢慢的出来。然后重点是它不会粘锅，所以你看老师也没有再加油哦，就是从头到尾就是那个一汤匙的油在里面而已。嗯，然后最后金针菇也可以直接下来。然后我这边还要准备一点点的香菇丝跟榨菜丝。哦，榨菜丝，哦，这个是最后才下的。对，这个不太需要炒。对，这只要事先先把它烫好之后。哦，所以这是事先烫好。对对，事先我们就先把它烫好在旁边。那烫的那个就是除了是要让它干净，是不是去掉一点它那个咸味？对，咸味。慢慢的，你就可以整个味道都释放出来了。嗯，然后就慢慢充分的搅拌。其实这些老师切成这么细丝，它都非常的容易熟哦。好，然后最后就可以加入高汤，高汤就可以直接香哦，哎，整碗给它下去。对，高汤不够的话，我们可以再加一点点热水下来。热水。哇，这个料好多啊！料其实非常的多。好，然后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盖起来，等它滚，等它滚就好了。所以我们在等这个，然后也在等这个。我看这个还有几分钟呢？哦，大概还有三四分钟左右，然后我们就要把它移到外锅，对不对？嗯，好，我们就等一下喽。所以这个时间到了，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要小心的移到外锅，然后我们再计时10分钟。这个好香哦。对，然后这里其实它已经滚了，
然后慢慢的你就可以发现它整个胡萝卜素的颜色也释放出来了，对。是，然后我这边就会打了两颗鸡蛋，我们要来做一点点蛋黄。哦，真的好香哦，光这样喝就觉得，哎，这个汤好像已经很好喝了。是。然后这边就会直接。还要两颗蛋啊？对，两颗鸡蛋下来，然后稍微充分的把它搅拌均匀。像这样子要放到汤里面的那种蛋花。要不要加一点水啊？欸，不用啊。不用啊。对，像我这样，我会让这样子简单的把它加打匀之后，对，然后这个重点是一定要滚，这样子它的汤才不会浊浊的。哦，这边要滚。对，这边大滚。哎，对，这边要大滚，蛋花下去，它汤头才不会浊浊的。你不要这样完全没有温度，然后下去。所以我们这个不用调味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们再调味。哦，等一下再调味哦。哦，好。然后先让它滚起来。所以顺序很重要，所以要问清楚，嘿。因为我这边先让它整个所有，像我们的素火腿本身也有咸度了。对。然后榨菜丝跟那个酸笋丝，它也有咸度，所以我们让它先充分的煮出来之后，我们再来试味道。你不要一开始就放调味料。啊，你就试说，哎，越煮越咸，对，然后你就汤一直加下去，到时候你的酸辣汤就没有料了呢，都在喝那个汤。哦，有道理哦，所以你看，听老师的步骤很重要。是，好，然后这时候滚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蛋慢慢的把它加进来。哦，老师等到它滚了，大滚才下去。大滚之后，然后也不要马上去搅拌哦，对，让它等待个五秒，我们再去稍微拨动一下，然后再把哦，只是把它拨走而已。对，稍微拨一下下就好了。好，然后慢慢的，大概在五秒，我们就可以稍微把它搅，简单的把它拌匀。哦，这样就很漂亮。那这样就不用加水了。对，这样蛋花也会比较漂亮一点点。然后这时候我就会来调味，我这边会加一点点的乌醋，大概是两大匙的乌醋，让它有一个乌醋的香气。蛋花汤没有乌醋就少一味了。是，然后再给它一点点的盐巴，盐巴也不用太多，大概就一点点。因为老师说那个榨菜丝也会有咸味，对，然后最后再一点点胡椒粉，因为酸辣汤本身就是要胡椒的，一定要，对，所以这时候我就会放一点点胡椒下来，然后慢慢的让它搅拌一下，滚了之后我这边就会直接勾芡。对，我刚刚看到老师说，哎，它煮完之后上面那个胡萝卜素还有一点点的油脂，其实就浮在上面，很少油，真的非常少，好，然后这边也不用太多粉，来加冷水，然后直接将这边我们就可以稍微转小火一点，然后给它一点点太白粉水，然后搅拌一下，要勾芡的，是，所以它勾芡的时候，这个一定要是滚的，对不对？但是这边也不能太滚，不能太滚，对，你知道为什么不能太滚吗？因为如果太滚呢，我们太白粉水下去的时候，你没有马上搅拌，它就一坨一坨的，所以这时候我就会稍微。火小火一点点，或者我们有煎蛋白，其实就可以先直接熄火。对，然后倒下去的时候要快速的去搅拌它，才不会有这样一坨一坨没有拌匀。所以我这时候就要下去之后，所以你看老师两只手同时作业，对，左右开工了，边搅边倒了。对，这跟那个汤的温度有关系了哈。是，然后好，我好了，倒下去之后我再开锅，让它再滚一下。对，让它再滚一下。然后我们也不要勾太浓，然后有一点点的稠度。现在看起来是不错。对对对，因为如果勾太稠，它其实就是感觉不太好。对，太浓稠了，所以我这边就没有刻意勾很浓，就是有一点点薄芡的感觉而已哈。然后好了之后啊，这时候就直接熄火，然后里面还会再加入一点醋。哦，刚刚不是已经有加了？乌醋它是香跟颜色，对，然后白醋一定要煮。哎，勾完芡之后再下去你不要下去让它煮，因为白醋煮久了它的酸度其实会不见。然后这边会再给它两大匙的白醋，最后才加白醋哦，我还以为是最后加黑醋哎。然后这时候简单的把它稍微拌一拌，是，这样我们的酸辣汤就完成了。完成了。好，所以你酸辣汤完成，其实老师时间抓得很好哦，就是这个是不是豆花也差不多快完成了？对，然后我们豆花也完成了。那现在要怎么把它盛盘，就是一个技术咯。是，哎，好，那就把它放这个来，放到这边来。好，然后我这边呢就会直接把先把酸辣汤舀进来。
因为我们这一道算是一个啊，老师说其实就是豆花取代豆腐的酸辣汤啦。是，哎，像这样子，哇，淋点，嗯，然后呢，我们的豆花，哇，十分钟一道啊，你就可以把它打开，然后上面这个卤脖子就可以直接把它拿掉。哎，然后你看它表面就会我凝固了，对，稍微把它晃动一下嘛，整个完全凝固了。然后我们直接拿汤勺，比较平一点的，对，比较平一点点的，然后我们就直接汤挖一点点下来嘛，啊，一片一片的，一片一片的，对，然后就把它铺在下面。哦，哎，这吃起来口感跟一般的那个酸辣汤的那种口感，我觉得应该会不太一样。是，哦，因为豆腐应该更嫩嘛，啊，豆花更嫩。是，嗯，然后最后在上面再铺一点点的料上去，还要再放料上去。哇，好漂亮哦！看起来就好好吃哦，那个豆花。好，然后我们这边就可以再加一点点辣油代替香油。有些人如果不吃，对，我在想是可以加香油。哇，辣油哎，哎，这个好，这个我喜欢，嗯，够味，够味，嗯。然后上面最后再给它一点点的香菜跟葱花。哦，这个太香了，真的，那个口水都流出来。尤其是我站在这边，然后这一锅汤的那个香气就一直扑上来，是，又看到那个辣油。太赞了，我们的酸菜，欸，酸辣咸豆花汤上菜咯。哇，豆花，哇，好嫩啊，那就一口豆花，然后香，那个辣油，辣油，哇，这我要多捞两次，嘿，超赞的，闻了就很香，嗯，老师你加辣油那个风味很特别，欸，没有酸味耶，有一点点，嗯，如果喜欢吃酸的，哦，有有有，后来有，哎，这个，然后你觉得用豆花取代那豆腐是很滑顺的口感，完全不一样。对，那因为我刚刚其实故意捞了一大瓢的那个豆花，所以它吃进去的时候它是先滑嫩的，嗯，然后把你的整个嘴巴先好像上一层那种，就浓郁的那个豆香味。对，然后接着呢，你就会开始咬到，就是你切得很细丝的那些蔬菜，每一个都有脆感呢。是，嗯，我还在想说，像那个什么，嗯，这个叫做什么东西啊？金针菇。哎，它会不会煮了之后变成是会卡牙或什么？哎，也没有哎。对，它吃起来是脆脆的。对，因为老师可能也有切断，然后又切丝，哎，吃起来全部的蔬菜都是脆的。怎么煮那么久还是能够这么脆呢？是，这真的是太厉害了。所以我们学了两道菜，一个叫做就是酸辣汤，然后另外一个是豆花。对，所以你要甜的要咸的都可以。那老师今天呢，呈现的是酸辣咸豆花汤。哎，这个酸辣其实它没有很辣，然后有一点点一点点很淡的一点酸味。嗯，我觉得最后最厉害的就是老师加的那个辣油。是，哇，好香啊，真的好香哦。对，你光这样吃，然后还有就是在嘴巴里面的那个回味，就是真的是把那个整个酸辣汤那个等级往上提升到最高等级。哇，非常赞的一个做法。谢谢郑铁老师，谢谢。